相亲相到自家妹妹，尴尬不？挺尬的。咋样啊？啥咋样啊？你咋样啊？你最近都没有找个嫂子啥的给我。你是不是觉得你挺幽默啊？我要找上了我还来见你。那你觉得我咋样？别闹，从小把你看到大的。你但是咱俩也没有差很大啊，我小的时候还说要嫁给你，你不是也答应了吗？你别闹啊。行了行了，不跟你开玩笑了，谁会把小时候的事儿当真啊？对对对。那你当真了吗？我不当真。你当真？我也没当真啊。谁会把小时候的事儿当真？就是谁会把小时候的事儿当真呢？二走吧。不再聊聊了。啥聊？咱都聊半个点了。你就不问问我？不问你啥呀？算了，没什么好说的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去死。那拜拜，你死去吧。